这些人是我的朋友，他们因我而来，也因你而来。不管怎样，我要带他们出去。姐姐，这一次能死在你的手里，我没有遗憾。 这些巨石有很强的磁力，磁力平衡了异兽的叫声。快跑！来人呀！啊！
类出现之前，是拥有超凡智慧的巨人族统治着地球。地下的大爆炸释放了一种异兽，疯狂的异兽对自然界的生物展开了屠杀。他们无法在太阳下活动，黑夜是他们杀戮的战场。嗜血的异兽靠生物恐惧时分泌的信息素来定位猎杀目标，恐怖的叫声会令所有生物丧失反抗的能力。大部分巨人族逃离了地球，去寻找新的家园，但有11个巨人不忍地球遭受异兽的毁灭，而选择了和异兽对抗到底。这11位勇士用他们最后的生命与智慧建造了一所时空监狱，永远困囚了异兽大军。不过这座时空监狱也并非牢不可破。一直这么开车的吗？我看你妈的驾照是花钱买的。温度下降得很快，方飞，方飞，
顿堡，如果发生什么奇怪的事情，你最好躲远点。你开什么玩笑？一年前你雇我全球追寻日全食的时候可不是这么说的。随你便吧。这又是个什么东西啊？这就是奇怪的事情。我们的合同到此结束。我去！查姆生，又是你！各位，好久不见啊！怎么，改行变戏法了？我现在没时间跟你解释，让开！是大王，大王！对不起！嘿妈！妈的，吓死老子了！你终于醒了。我昏迷了多久？我也不知道，有一阵子了吧。有没有发现其他人？别担心，那家伙要好一阵子才能醒了。我说的不是他。那你说的是谁呀？哎，你要去哪？你是不是给我喝什么东西了？没什么，就是一些蛋白质和葡萄糖的无菌混合物。
我刚回想了一下，你说你来找妹妹的，说你妹妹一年前消失在这个波纹里，可我在合同里面没有看到这一条啊。啊，我们是不是得谈谈，谈谈合同之外的费用？哎，说话。这屋有点奇怪。哎，等会我。那，你是说日全食造成的那道波纹？那天同样发生了日全食。你别告诉我，我们进了另一个空间。我不知道，但我必须找到我妹妹。好吧，那咱们谈谈酬金的事情，好吧？我又没让你进来。哎，你是没让我进来，你们打架把我踹进来的。那是意外。那就谈谈意外的收入啊。看什么？学习成本很高的。我妈花了很多钱。只要找到我妹妹，我会给你酬金的。可你怎么确定你妹妹还活着？所以我才要进来。高飞，你把我撞到了什么地方？那个波纹是什么？我不知道。你们不是本地人，你是？那戏份是你们弄的？我叫阿月沙依。我叫苏金宝。你叫什么？我是高飞，他是张木生。看来你也不知道这是什么地方。我也是跟着你们到这儿来的，还以为会很好，看来你们不知道这是哪儿。这片树林虽然很陌生，但是难不住我。我是在树林里玩的。来吧，
干什么呢？在这里有没有见过其他人？你在找人？我妹妹高薇，她一年前在这里失踪了。一年前失踪，你现在才找？好体力啊！是抓动物的陷阱。也许吧。高飞，那陷阱我看着面熟啊，是你的手法吧？你觉得我失过手？太诡异了，这不应该是真的。这怎么不是真的？亲眼看见那个东西砍掉我的脑袋。我知道我看到了什么。这也许是某种光的折射。什么意思？是光的折射和全反射形成的一种自然现象。你他妈说点人话！是海市蜃楼，还是蜃楼？这里是典型的喀斯特地貌，这里湿度很大，厚度也大。在地球重力的影响下，很可能会形成一种巨大的透镜效果，就是把另外一个空间的影像投到我们这个空间来了。告诉我这不是真的，这他妈是幻觉，你能不能放开我？如果是海市蜃楼的话，那它应该是另外空间的真实体现，也就是说它势必会发生。也许已经发生了。苏君宝，你虽然是量子力学的大学生，我是研究生，
还不都一样？你能用科学的方式解释这种诡异的现象，但这不是海市蜃楼。我们都是一场秀的被迫参与者。什么秀？真人秀。我是莫格古城的演员，景区为了吸引更多的游客，会让游客在不知情的情况下参与到表演中来。这也太真实了。现在的电脑技术做这些影像真的是太容易了。还有那些陷阱，你们不觉得刚才好像是有人在故意提醒我们吗？虽然我不希望为了这样的目的而绑架无辜的人，不过我们也能从中获得一些安慰，就是这场秀被播出的时候，我们将得到一笔丰厚的奖金。好吧，大明星，那么这场秀的目的是什么？不知道，也许是看谁能活到最后，没准一会儿天上会掉下一盏灯呢。当然你们也可以相信这位爱因斯坦说的话。也许他说的是对的。看来你妈的钱算是白花了。关我妈什么事儿？干嘛把她扯进来？快走吧。我妈可是我最尊敬的女神。我信你。快，这里有水喝。说了是电脑做的，你别误会，我没那傻子那么抠。老爷。老爷，老爷，我是跟着你们到这儿来的，还以为会很好。你没事吧？我没事儿。一个人进草丛可不明智。老爷，他这是怎么了？像见了鬼一样。
叶沙耶，快走吧。这是个什么东西啊？太神奇了，我的天哪！太阳在哪？你们谁看到太阳了？哎，我们到底在哪儿啊？如果非要解释的话，我有一个大胆的猜测，这不是什么幻觉，更不是什么秀，这应该是 ITER 计划。别说英文了，听不懂。国际热核聚变实验堆计划，就是人造太阳。地球万物都离不开太阳，这里没有太阳，但是你们看这些树，这些草，无论是湿度还是热度，都可以让生命存活。你到底想说什么？这里除了这些针叶林和满地的蕨类植物，没有花，没有鸟。我甚至连一个小虫子都没有见到，那是因为这个小太阳是为了某个特定的环境而制造的。什么环境？我也不知道，但是不管怎么说，我想我们遇到大麻烦了。我不要你的钱，我要每天能看到你。你打，你打死我！你，你不后悔吗？干我们这行其实很简单，房贷还不上，银行收回。车贷还不了，银行收回。那些肮脏的贷款还不上，就轮到我们这些财务专员登场了。曾经顶尖的你，为何不辞而别？为了你妹妹。她需要的不是提款机，是姐姐。高飞，你了解公司，了解我。等这里的破事儿结束以后，你必须跟我回去，不然我们都会有大麻烦。我知道。哎呀，真希望那玩意儿可以吃呀。30分钟。高威，你到底在哪儿啊？
老爷，老爷，哎，现在要是有顿狗肉吃，那就再好不过了。老爷，老爷。老爷，老爷，老爷，老爷去哪？老爷，老爷，老爷，等等，老爷，该死！怎么了，何飞？
你喉咙之前，你只有一次说话的机会。到底是谁？高飞，这到底什么情况？我在峡谷里看到他的尸体。什么？这里有个怪物，他杀死了我们所有人，就像我们在水塘里看到的一样。妈的，这怎么可能？这和我无关。五鹅阁古城的演员都用真家伙表演吗？我亲眼看到我自己死在我面前。别逼我做我不愿意做的事儿。每当日全食发生的时候，就会打开一扇门，就是你们看到的那道波纹。你他妈还真是个演员啊！是什么门？一所监狱的大门。我没看见什么监狱。因为你已经在里面了。你是说我们进入了一个时空门？监狱里关的是谁？我只知道，是一个不能被放出来的嗜血怪物。除此之外，我知道的和你们一样多。你也看到我的尸体了。那你是什么人？你怎么知道这些？秘密代代相传，我们从小到大的训练，就是为了守护那道波纹，不被人发现。要是被人发现的，高飞，你妹妹的事，我很抱歉。一年前我赶到的时候，已经太晚了。我妹妹，她还活着吗？我不知道。你既然看到怪兽杀死了我们，而我们好好的还活着，我相信你妹妹她应该活着。如果真是这样的话，我要说的这一幕会让人有点匪夷所思。量子世界中确实有一个基本观点，就是多个平行的存在确实是可以同时并存的。如果说有人设计的这些场景，并成功的创造出这么一个空间来，在这里平行的存在呢？你是说那个怪物杀死我们是在另一个平行的世界中？是的，我想我们处在一个多维的量子环境中。哼，你听懂了？高飞，哎，高飞，你能不能让那个狗不要一直叫？它没叫啊。你在这里有没有见过其他人？你在找人？我妹妹高飞，她一年前在这里失踪了。一年前失踪，你现在才找？平行宇宙，我想不到更合理的解释。这个地方就没有合理的解释。你轻点儿。我就知道我听见什么了。哎，你等我，等我，干什么？不能出去。为什么？每个宇宙都有它自己的运行轨迹，如果我们这样进去的话，不仅会吓到他们，还会出现一系列的蝴蝶效应，到时候出现什么样的结果我们都不清楚。我告诉你，不管什么狗屁效应。等等，到目前为止苏君宝的一切判断都是对的，你应该听他的。现在该怎么办呢？啊！
那什么玩意儿？是那怪物吗？看清楚是什么了吗？好像是个人。走。看不见我，看不见我，看不见我，看不见我。你在这里有没有见过其他人？你在找人？我妹妹高薇，她一年前在这里失踪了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没抓到，住！我们救了我们，那怪物杀了我们，接下来我们该怎么办？哼，傻子，我们找到那怪物，干掉他不完了吗？他妈这条破狗！穆生，你的机会来了！现在下跪绑了点吧。他妈没下跪，我只是腿软。啊，这么个玩意儿啊！不怕，我们一起上，现在就干掉他！来，高薇，是你吗？
姐姐，我知道你一定会回来找我。对不起，我当时不该犹豫。别碰他！我高威，冷静点啊！高威，没事儿，他是我朋友。真随你们呀，高威，我们要知道那怪物是什么。我死了吗？你们也死了吗？高威，我们要知道那怪物是什么。是象形文字。是伪书。是什么书？也就是彝文，古老的彝族文字。它上面记载着怪兽的来历。我以为人类是最近几百万年的事儿。他们也许不属于传统意义上的人类，但是他们如果能够成功的创造出这么一个时空监狱，那它比我们更加智慧，更加复杂。哎，那上面有没有说怎么出去？好嘛，你们老祖宗给你们建造了一个时空监狱，他妈的没有制造出口。有一张图，也许图上会有出去的方法。那图在哪儿？在他背上。哎，你赶紧拿出来啊！
苏君宝，爱因斯坦。这个图是日月运行图。我看看。前面还有吗？前面没有。这是麦穗吗？如果我没有分析错误的话，你最好别错。我知道了，这座监狱的能量来自于太阳，是日全食造成了监狱的破损。没错，巨人族制造的应该是一座四维空间监狱。哎，干嘛搞那么复杂？焊一个铁笼不就完事儿了吗？只要这个监狱里面有足够的能量，四维空间就会无限的循环，这座监狱就会永远存在。如果这是一座四维空间监狱，那这座监狱就会有一个时空奇异点，在这个奇异点上会发生很多未知的事情。当然，这对外界不会有任何的反应，所以亿万年来没人会发现这座监狱。因为在这座监狱里发生的任何事情都只会留在这里。你啰里吧嗦的说的是什么？我这回真的打你了啊！是黑洞。每个黑洞都会有一个奇异点。监狱在自我修复的过程当中，奇异点会很不稳定，所以你在水塘里能够看到你被异兽削掉的脑袋，而另一个你也能看到你，而你在森林里看到异兽杀死了我们所有人。那个奇异点在哪儿？在这儿。日全食造成了监狱破损，但是一位勇士已经做了应急准备。就像备用发电机。日全食阻断阳光，监狱里面没有能量，而这个时候麦穗就充当了监狱的发电机，而备用发电机在启动的时候是需要时间的，麦穗的形成也是如此。当日全食阻断阳光时，麦穗启动就会出现一个空窗期，就会让时空监狱出现裂痕，时空奇异点也会变得很不稳定，监狱就出现了裂缝，也就是电网会暂时停电。那道波纹通往地狱的裂口，日全食消失，麦穗的作用也就完成了。当他们处在一个交互临界点的时候，监狱会再次出现一个空窗期。那道波纹会再次出现？那个麦穗不仅是备用能源，还是个计时器，而且是倒计时。麦穗成熟，日全食消失，是监狱自我修复的时间。麦穗修复完成，监狱修复成功，那到时候我们也就永远出不去了。最后一粒麦穗马上就要成熟了，我们还有30分钟时间。那道波纹会出现在什么地方？巨石阵。高飞不要，我们在帮他。怎么办？时间来不及了。傻子，你听好，一定要找到那道波纹。哎，那你呢？带回高飞是我的任务。阿尤沙伊，这个破地方是你守护的，现在有你守护我的新朋友。我们在巨石阵等你们。别迟到啊，朋友，走。
圈内，到了巨石山就知道了。就这儿了。十一位勇士。还愣着干什么？没有时间了。去的。
叫什么来着？禽兽是吧？杀他，你得排队。面具人呢？不知道。他看起来有点眼熟。我们时间不多了，赶紧走吧。走。走。妈，这可真有点尴尬呀。我就知道我猜对了。还有谁？你干什么？冒险到此结束。你他妈胡扯什么？为什么？姐姐，你看身后。异兽快来了，没时间了。所以我不能让你们过去。妈，异兽一直在寻找逃离监狱的方法，他们无法在太阳下活动，因此他
他们从未到过这个地方。直到我的意外到来，异兽感知到了我内心的恐惧，你们解开了尾书的内容，也把异兽引到了这个唯一的出口。如果放走了异兽，整个人类甚至整个地球的生物都要遭殃的。你不配做高飞的妹妹。那些陷阱是我教你的，你是要杀我还是要救我？在经历过死亡后，我知道有些事情不得不这么做。姐姐，你捍卫过国家的领土，历史的经验和教训告诉我们，不同文明的第一次遭遇，根据规则，相对落后的文明要么被奴役，要么被毁灭，跟我们现在一样。这已经不是我们第一次做出选择了。这些人是我的朋友，他们因我而来，也因你而来。不管怎样，我要带他们出去。姐姐，这一次能死在你的手里，我没有遗憾。此时，这些巨石有很强的磁力，磁力平衡了异兽的叫声。快跑！
子一起死！你们快走！姐姐。先生您好，退房是吧？稍等。好，可以了。出门了。嗯。好。每个人心中都存在恐惧，但它绝对不是真实的。恐惧只存在于我们对未来的想法里，它是我们想象的产物。让我们害怕那些现在不存在，甚至永远都不会存在的东西。不要误解我的意思，危险确实存在。而人的本性往往只有在危险的边缘，人们才会去改变，才会去进化。它带来的痛苦虽然可怕，但却能让你变强。如果你能让自己感受它，接受它，它将会让你变得超乎想象的强大。我们拥有的最强大的能力，是坚强地承受他人的痛苦，而这种能力来自于最具人性的力量——希望。而恐惧，只是种选择。走吧。你是不是有办法了？我也不知道行不行。走。穿这么多。